近日有媒体拍到窦骁和何超莲深夜外出与朋友聚餐，饭后两人站在酒店外送别好友，随后一同进入酒店，热恋中的情侣一路十指紧扣，不时甜蜜对视，非常恩爱。据了解，在去年的四月份左右，有网友在香港偶遇了窦骁，随即发现其身边有一个女生相伴，定睛一看，正是赌王何鸿燊的女儿何超莲，一个是温柔富家女，一个是帅气男艺人，两人的感情也一度很被看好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